伊朗议员放话，中俄船只过霍尔木兹海峡有特权。霍尔木兹海峡最近又成了热点。近日，伊朗议会国家安全和外交政策委员会主席阿齐兹向俄罗斯卫星通讯社说了这么一番话：俄罗斯和中国在通过霍尔木兹海峡的问题上将享有特殊待遇和有利条件。具体来说，就是俄中的商船和油轮在组织航运和过境时会受到特别关注。阿齐兹给出的理由是，俄中两国一贯支持伊朗在最困难的时期与德黑兰站在一起。这话一出，信息量不小。先简单说一下背景：霍尔木兹海峡连接波斯湾和印度洋，全球大约20%的石油运输要经过这里，是真正的能源大动脉。谁控制了这条水道，谁就在全球能源市场上掌握了话语权。今年2月底，美国和以色列对伊朗境内目标发动了打击，伊朗随后对以色列和美军在海湾国家的基地进行了报复。4月初，双方宣布停火，目前正在谈判全面结束冲突的备忘录。虽然没有战事重启的报道，但美国已经开始对伊朗港口实施封锁。正是在这个节骨眼上，伊朗议员公开宣布给俄中特权，用意很明显。从伊朗的角度看，这既是对俄中支持的一种回报，也是在向美国释放信号：你们封锁我，我有别的通道，俄中的船可以正常走，甚至走得更顺，那美国的封锁效果就要打折扣了。从更宏观的层面看，这件事的意义不止于海峡通行本身。霍尔木兹海峡的通行权本质上是一个海上安全秩序的问题。过去几十年，这一秩序由美国主导，美军第5舰队就驻扎在巴林，负责霍尔木兹海峡及周边水域的航行安全。但现在伊朗明确表示要给俄中特殊待遇，这意味着在这条全球最重要的能源通道上正在出现一种分层的通行秩序。俄中被划进了优待圈，那其他国家呢？尤其是那些参与制裁伊朗、支持以色列的国家，他们的船以后还能不能顺利通过？阿齐兹没有明说，但潜台词不难猜。当然也要看到，这目前还只是伊朗议员的表态，并非最终签署的国际协议。具体怎么执行，执行到什么程度，还有很多变数。但这个表态本身已经具有很强的象征意义。对于中国来说，霍尔木兹海峡的通行安全直接关系到能源供应的稳定性。中国是全球最大的石油进口国，相当一部分原油要经过霍尔木兹海峡。如果这里出现排他性的通行安排或者不稳定因素，对中国的能源安全会带来直接影响。从另一个角度看，伊朗公开给中国特权，也意味着中国在中东地区的影响力在提升。不是因为中国主动要这个特权，而是因为中国长期坚持不干涉内政、劝和促谈的立场，在地区国家中积累了信任。相比某些国家动辄制裁、动辄动武，中国走的是另一条路。当然，这种特殊待遇也是一把双刃剑。一方面，它确实有利于保障中国的能源运输安全；另一方面，也可能被外界解读为中国在中东选边站队。如何在维护自身利益和保持外交平衡之间拿捏分寸，是需要持续关注的课题。目前来看，美伊之间的谈判仍在进行中。如果最终能达成全面协议，海峡紧张局势有望缓解；如果谈判破裂，局势可能再次升级。俄中在这个进程中扮演什么角色，值得持续关注。你觉得伊朗给俄中特权是真心回报，还是拉人下水？评论区聊聊。